来这一单的话呢，肯定细心的呀，对吧？要不然怎么值？要不然为什么说值得大家去下一两单，对不对？这一单呢是1610的啊。现在挑的这一张是10斤的1610，建议大家呢拍就是拍10斤。10斤装不是这样去装，我们是这样去打包装。这个铁盒子不是给你的，大哥，这铁盒子不是给你的哈。对呀、我这个盒子给你的话，我就亏死了。这个盒子80多块钱呢，这个盒子是拿来打包装的，是拿来打包装的啊。好，欢迎。盒子是拿来打包装的，因为10斤呢，它箱子大嘛，所以呢要只能这样去包装呢，它就会这装起来就好看很多。1610的啊，好，欢迎，来感谢，4256，下一个就是你了，秋天，下一单就是你了，这一单结束之后，下一单就是你了啊，下一单就是你了，在直播间守好啊，这单完了之后，下一单就是你了啊，好，欢迎，来这个呢是1610的啊，这个是1610的这一个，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来有拍的就说个已拍，拍完之后呢报一下你们的手机尾号，我们呢会在现场呢给大家打好包装给到你们，然后呢现场呢给你做好标记，说呢不用担心说我们会混发怎么样的大家不用去担心这个问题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来感谢1610 1610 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来秋天下一个是你的了啊，大家还没拍的可以现在赶紧拍，现拍现发，咱们来的都可以在当天发完出去，好吧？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来感谢呢各位新进直播间的各位小伙伴们，欢迎大家。OK， 我们现在打好包装了，现在给你发出去，所有的单子呢我们都是非常完美的给大家去打包，然后呢质量也是给大家保证，荔枝呢全部都是当天现摘现发，所以呢你们不用担心啊，咱们直接拍就可以了，啊。好，欢迎，来这个呢是1610的，给大家验一下货，哎呀。这个呢是1610的，来在现场呢给大家验一下货，1610的，咱们现在发货，好嘞 ，OK， 哎，接下来这一张是4256，秋天在不在？在不在直播间？秋天，肯定新鲜的呀，我都说了，对不对？现场给你打包装，还现场给你签名，对吧？来。秋天再说来，现在挑的就是你的，现在挑的都是你的，4256啊，手机尾号4256，现在就是你的，看好，留意啊。不填不要钱，蜡笔小新，不填不要钱啊，就那么简单，你们不用管那个甜度的问题。不填我也不会再卖了，来4256的老板，4256老板，钟老板，秋天这一单就是你了，现场给你挑好，要压了呢给你签好名，每一个呢都是精挑细选过的，所以呢大家呢就放心拍啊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，来感谢呢各位新进直播间的各位小伙伴们，欢迎大家。选一箱10斤进湖南的 ，OK， 直接拍了之后呢，在咱们手机这边跟我说手机尾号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荔枝带包装10斤的会算到12斤左右啊，算了12斤左右。放冰袋的肯定要放冰袋的呀，拍了的就报一下手机尾号就可以了。拍了的报一下手机尾号，现场挑现场发的啊，现场给你们挑好之后呢，就现场打好包装，然后呢现场呢给你们打好标记，这一箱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不会错也不会乱，不会说有掉包这种情况出现了啊，放心吃啊，放心拍。好，感谢大家，感谢，欢迎，咱们有什么问题呢？咱们直接呢在直播间跟小黑说就可以了。广东省内拍1号链接，广东省外拍2号链接，全部都是只发顺丰的啊。秋天这个是你的，现在已经呢是挑好了，现在给你打包装，全部呢都会有冰袋了。好，接下来秋天验货啊，验货，谁拍的？到你们自己就开始过来验货就可以了。广东省内的拍1号链接，广东省外的拍2号链接，知道了吧？建议大家呢都去拍10斤的，10斤会更划算一点。5斤的话呢，其实5斤呢贵在运费，建议大家拍10斤。来，秋天这个是你的啊，好嘞，秋天，
秋天在不在？这张是你的啊，看到没有？这张的就是秋天了。截图，秋天在直播间吧。好嘞，现在给你签名啊，现在给你签名 ，OK， 截图了吧？这个是你的啊，在就行。现在给你签名啊。好，欢迎大家，欢迎。我是卖那么贵的，我每年都卖那么贵。OK，let him look。